这样，先把这个鱼鳞打了。这个鱼呢是昨天钓回来以后就放冰箱了，今天冻得有点厉害。这个鱼大概就是7斤左右吧，个头还行，不小。 把这鱼先提前腌一下，放点这个花椒，有点盐，料酒，蚝油，再点这个生抽，再加入点这胡椒粉去腥，放点这个麻辣鲜，然后把这个拌匀，搓到这个鱼身上，腌制入味儿。把这抹匀以后了，腌制1个小时，入一下味儿。 鱼太大，烤完我们也吃不了。然后我烤完给我大伯他们送半条就行。这炭我是在那液化气上烧的，这个机制炭点火烧也不容易着。 这孜然不要烤的时间长了，孜然烤时间长了糊了。我现在给我大白送过去。 然后咱现在开始烤这个另一半。
块也行。这奶是有点儿。嗯。你看一块吧。是不是刺儿不多啊？不是。嗯。啊。嗯。这边打的，哪边那个？像我吗？真是恨你啊！嗯。我拧来。嗯。拧来。怎么还有刺儿了？那皮儿嫩啥？嗯。皮儿多啥？那这玩意儿都扯皮儿了，有点咸。嗯。里边没事啊。对，里边淡，我觉得。但是里边都是太硬，咬不下来，太辣了。我也咬着了。嗯。我觉得你好看。你小时候老眼睛疼啊，你这还咋不疼？戴眼镜吗？我操！家中啊。哎呀妈呀！吃什么？这个。嗯。用什么老戴眼镜？嗯，年不长就掉眼里，好眼好，哎呦，这家伙掉眼。你也行。聊多少？刚吃完中午饭。